我们乡的观众，感谢观众，谢谢观众啊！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哎呦，把自己乐得不行，我觉得我错了，我的任务是应该大家开心，不应该让自己开心啊！你看我光顾着让自己开心了，嗯，都光顾让自己开心开，嗯，来我们听一下歌啊，我们听一下歌，把对面的华子点到我这儿是吗？点到我这儿，嗯，他又和别人连麦了，哎呀，咋的了他这是？想想可以演小品了，没有导演要我。嗯，那个他唱不唱了？不唱我们收摊了。他唱还唱吗？不唱我们收摊了。他唱歌吗？叫你哥哥，好的哥哥，下了吧。好好好，行行。感觉他都没有连贯的意思呢。我们再也不像从前那样舍不得伤害，而是说出了最狠最痛的话，然后 say goodbye。 你忘记了承诺，我抛弃了。不跳了嘛，那我们跳支舞吧。嗯，最爱，原来我们都是爱着爱着就分开。哪年的？九六年的。欢迎我们小野君回家，他不唱你唱吧。欢迎我们小野君回家，欢迎回家，感谢关注，谢谢关注。还好是我一个人走过那片海，看着山雨在对岸留下。我是处女座，嗯，一句对白。我们跳个舞吧，我们跳个痒。致命情人明天跳啊，致命情人明天跳，明天跳致命情人啊。心都已不在，因为我的舞蹈复习没那么快，嗯，上个舞跳舞好听。低头再也看不见有你的那片海，是谁在许愿瓶里写满了悲哀？是我捡起了悲哀换来的伤害。也许是我不该等你，是你不该回来，缘分浪漫的邂逅变成了无奈。我起了感觉我小孩，我真的不会彼此拥抱转身再离开，只会冷冷的静静的不说话停在了发呆。
感谢收看，谢谢关注。对，这首歌叫《痒》。这首歌叫《痒》。哎呦我的妈！对，这个衣服穿得很舒服啊，没有什么问题，穿得很舒服。我这是有弹性的衣服，好不好？我这衣服有弹性，行。那我们就收摊了啊，小金条每天差不多到一点钟就下播了，好不好？然后平时白天也会播，然后晚上固定的直播时间是9点钟到凌晨的1点钟，好不好？可以，大家可以来这个点看小金条直播哟。秀摩论啊，感谢秀摩论的小鹿乱撞，秀摩论，谢谢刘爸，感谢支持，谢谢。每一次当爱在靠近，感觉爱在紧紧的。怕骚动你的心，遮住你的眼睛，又不让你知道去哪里。每一次当爱在，感谢我们家阿明，谢谢我们阿明爱的守护，谢谢我们家永恒哥哥爱的发射。biu， 哎呦我的妈！每都安静，唯一不安的是你的结局。不要走了，我们跳完了，我们收摊了，收摊了，收摊了，收摊了啊！哇，妈耶，空刷是真爱呀！哇哇，空刷是真爱呀！我去，赶紧给我呼吸哥的关注点上！妈耶，空刷是真爱呀！开心开心。小风吹过八千里，流云和月都曾爱过你，可是潮汐干涸在有情人的海底，那最潮湿的空刷是真爱呀，空刷是真爱呀！谢我们阿宁的为小金条绽放。哎呀，我们听一首他的歌吧，我们连一下他，然后大家喜欢他的唱歌可以过去玩啊，因为我收摊了，我要收摊了。大家就是说喜欢他唱歌的话，可以就是留在他直播间，因为我马上下播了，大家可以继续点关注。好好好，行行行，那我们就直接开始唱吧。好，那我把刚才那个惩罚做了。行，我唱一个那个，就是说最高礼节啊，送给我们小金条家的兄弟姐妹们啊，送给小金条，送给我家的兄弟们，来最好听的一首歌，永远永远。你把我麦先闭了吧，你把我麦先闭了，我怕。好。的。我们喜欢对面点点。小某哥听过我唱永远永远吗？喜欢对面点点关注啊，然后我可以过去玩。我要下播了，大家可以过去玩，可以过去玩。喂。
一直以为自己可以很坚强，原来和你一样害怕这孤单。没有你的夜晚，星星和我一样彷徨，挂在天上忽明又忽暗。不知不觉窗外的天已变亮，原来新的世界越来越长。没有你的衣裳，只有冷风陪我流浪。我怕我的思念游不过这片海洋。别对我说永远永远永远，永远是他昂贵的誓言。我握不住也看不见，随后随着浪涛消失不见。别对我说永远永远，就不耽误我们经常太多时间了。唱完吧，唱完吧，我快下播了，想把。行，那我唱完。对，让他们过去玩，我要下播了。好好好。好，哎呦，谢谢我们家条啊，谢谢。嗯。然后我把后面半段唱了吧。刚才我跟金条打 PK 输了，小某哥惩罚了要唱歌。谢凤子。不知不觉窗外的天已变亮，原来新的世界越来越长。没有你的衣裳，只有冷风陪我流浪。我怕我的思念游不过这片海洋。别对我说永远永远永远，永远是他昂贵的誓言。我握不住也看不见，最后随着浪涛消失不见。别对我说永远永远，是我要的明天。你爱过我就已足够，就算到了最后爱已搁浅，只求你留我在你心田。他后面调就太高了，我就唱着。好好好，哇、太好听了吧。其实我平日就是跳舞会比较多，唱歌就这么一两首。那我应该罚你跳舞，对不对？但我不知道为什么我手机播的话就老被提示。电脑播会被提示吗？电脑我没有试过电脑播，想以后试一试。还电脑播？哎呦，是吗？一样啊。那好好好，那我期待你就是以后看你跳舞哦。想拿我们认识楼长玩。好嘞好嘞，咱们家人没有给我们冉冉点点关注，给冉冉点点关注啊，家人们集体去对面了，家人们集体去对面了。谢谢我们小金条，感谢谢我们集体去对面了，谢我们金条。好，我们要下播了。好很高兴认识你。我估计兄弟们都舍不得你下播。拜拜。舍不得。好的拜拜。拜拜火箭是。
这个火箭是新来的火箭吗？这是。哦，这是我的火箭吗？嗯，这是我的。感谢我们 Aloha， 感谢我 Aloha 送给小金条的火箭，谢谢。希望我 Aloha， 开火箭送小金条回家，谢谢。小风吹过八千里，有缘何人都曾爱过你，可是潮汐干涸在有情人的。是我的火箭，我要给我们 Alone 点点关注。来，家人们，给我们榜上的好大哥点点关注啊！可以点上。嗯 ，Alone， 你没有给我点关注，你没有点关注的姐妹，你都送火箭吗？哎呦我的妈！我以为你关注我了，给我送火箭，居然还没有关注我。那你没关注我都给我送火箭，那你要关注我，岂不是要送华子了？哎呦我的妈！你关注我了啊？不好意思吧，我那啥，我这个我不是换了一个小号，我这看小号看你的。哎呦我的妈！我说呢，我刚登录在小号上，现在登回来了，啊，现在登回来了，不好意思啊，我的小金条确实是这个有点傻傻的，看起来挺聪明的，其实蠢的要死。好了，我给你点关注了啊，谢谢你，开大火箭送小金条回家，谢谢我们家呼吸哥开大火箭送小金条回家。好了，我们可以加一下小金条的粉丝团吗？加粉丝团之后你说话，欢迎我们家以恒哥回家。你加粉丝团之后，你哎，人呢？哎呦我的妈！这还有话说一半走的？哎呦我的妈！怎么还话说一半就走了呢？人呢？这话说一半走了，这人呢？哎呦我的妈！哎，是我瞎了吗？人呢？还在，刚不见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刚不见了。行，我们小金条下播了，哥，我们小金条下播了。我们龙龙可以加一下小金条的粉丝团哦，欢迎我们家火炬哥回家，加一下粉丝团，加粉丝团说话之后就会前面有那个名声嘛。好嘞，我也下了，就前面有黄牌子了，黄牌子。我们家呼吸哥可以加一下我们家的 VIP 吗？呼吸哥，我旁边那个小黄的，我黄的我那个 V。点那个 V 就可以加入我们家的会员呢。我们家的会员现在只有33个人，我看你长得挺像我们家第34名会员的。好，那明天见了啊！谢谢加团，感谢加团，拜拜，胡老板拜拜，感谢我家龙文开火箭送小金条回家，龙文拜拜，晚安，呼吸哥晚安，我家踏风哥。我家鱼晚安，我们彼岸晚安，家人们，明天能来的，明天能来的家人们，把晚安刻在公屏上。明天能来的家人们，我们把晚安刻在公屏上，好吗？我们明天美好继续。晚安刻在公屏上，彼岸晚安，滴滴晚安，反抽晚安，龙龙晚安，南哥晚安，叮当猫晚安，梦涵晚安，低调晚安，星彼岸晚安。何况晚安，济南就要晚开，诗晚安，龙城晚安，大家晚安。